小姐，不是你俩咋来了？来看你啊！看我有啥好看的？我是工作。丑媳妇要见公婆的嘛。你现在当我说啥啊？你们来干啥？带你去钓鱼啊！带我去钓鱼？啊，不是你们就这样去钓鱼啊？啥东西？哎呦，没看出来有备而来啊！哦，先坐一下嘛。这杨小才新买的家伙，让你试试。来，先坐一下，坐一下。哎，忙完没有嘛？我这还有点活，快了。那快去啊！我们帮你嘛。不用，哪有你们快？去帮忙学一学。学啥？会一下那个。你学会了以后，你嫁给他了，你就会了嘛。哎，一天到晚你说些啥？一天到晚。真的。行，你们俩坐一下，我给你们俩倒水。别，不用了，你赶紧去吧，你的忙完了，然后我们去钓鱼。我想吃上次那个炸鱼，我跟你说，行，我就想着那个胃，我跟你说，我咽口水。行，那我先过去啊。要不要我们帮忙？不用。那你快点。哎，走啊！你忙完？啊，弄好了。我跟你说，你俩负责这个负责炸鱼，你负责钓鱼，我也负责钓鱼，我们俩比一下。我就不信别人会叫我们鱼的。行，走嘛。走。我们先过去啊，小姐。不是，那后备箱还有那么多东西呢。你看看你那小肌肉。哎呀，我帮你拿吧，走，不要让他自己打。你看那么多，你看他肌肉，你看那小肌肉，我跟你说有力的很。走。哎，不是雷姐啊，你们走这么快，咋不掉啊？那啥掉？下去抓呀！你们也知道，线索啥都在我那儿放着，你们一个劲的往前跑。我们在这里等你啊！哎，真的，你们拿的是啥？那么重？那个椅子呀，桌子呀，不是钓，还有伞呢。我真服你们，钓个鱼拿椅子就是出来。来，把东西弄一下。因为都想像你那样晒成黑炭呀。来，把东西拿出来先。不是，你们这是来钓鱼的？怎么样？这样子，这小熊炸在头上。我就现在想，我说什么东西还要炸鱼？哎，小熊，啊，你知道什么叫背锅吗？你背一个呗。啊，背的真像。你看你背着转个圈呗。那是啥？可以开火了吧？感受一下。不是，钓啊你俩钓啊。我你们俩不是拿着竿，不就是为了过来钓鱼的吗？负责炸鱼，我负责吃。谁钓鱼？你呀？不是，就我这个技术，你们忍心让我？你相信你自己可以的，你一定可以的。真的，小新你很棒的，你钓鱼超级厉害的。总有一种说不上来的感觉。一会儿你杀鱼，他但我总感觉你在忽悠我，但是我感觉你说的又是很对的事情。真的，你钓鱼很厉害的。我去看人家。啊。我这是啥？哎呦，好渴哟！哎呦喂，天上你没水呀，好渴。哎呦，我哪里来的水嘛？我还钓鱼。他鱼都没钓到，你还给他拿水？小强，你看那边，怎么？那边没太阳晒，我们去那边竹林下钓吧。怎么？小强，你这不够了。不是，已经给我杀完了啊。我在这炸呢。行，我钓吧，抓紧时间呀！我钓。这刚钓一个。快点啊，没有了呀。行，锅里面等着下鱼。我手脏的我哈。喂你。啊，我自己来吧。有，哎呀，香不香？哦呦，是不是啊？香不香？嗯，香不香？香。第一条鱼就给你了。谢谢。哎呦我的天哪